习惯跟随，但注定平庸。如果选择冲锋，便能掌握主动。别怕特立独行，更别怕做少数派。走别人的路，是对生活的妥协。率性而活，那才有意思。如果你也想改变，这个夏天，请跟我一起，一起证明中国有嘻哈。我是吴亦凡，去创造，不跟随。爱奇艺悦享品质。